吃席吧。新娘子真好看。我也想当新娘子。我们大学生都是坐小孩桌的。我还要玩躲猫猫。我在和小花玩躲。他已经结婚了，你该放下考虑考虑我了。我还没放下他，现在答应他兄弟会不会不太好？看到您这么幸福，我就放心了。我会照顾好孩子的。只有我傻傻的没放下。兄弟，我表演回来了，你可别着凉了。唱跳篮球我都在行。哥哥最疼我了。今天我结婚。今天是个幸福的日子。好耶，我下班了。终于可以休息了，先吃个盒饭吧，待会还要拍照呢。我应该在车底，不应该在车里。